不是你在干嘛？你个死保洁，是不是你搞的鬼？疼死我了！你说些什么话？其实你可以相信我是保洁，我的确是保洁，我是清理脏东西的。那跟清理脏东西它差别其实也不是很大。什么意思啊？你什么意思啊？字面意思就是我是抓鬼的。你这才有鬼！什么东西？什么有鬼？你这才有鬼！我家我家的确有鬼，不止有鬼，还有个妖呢。你他妈！是谁？是谁？不过你不要冲动啊！你不要冲动。我跟你说，刚才啊，我在这房间里面，我看到一个额头上画着十字架的一个男的进来，他抓了我一下，我一下就变成了透明人，然后就在墙上飘来飘去，走不出去了。后来小谭进来以后，他在我面前走来走去，小谭伸手抓了我一下，拉了我一把，然后我就恢复了。你家真有脏东西啊！一定是个老东西，一定是那个老东西！什么老东西？在说些什么东西啊？你不是找鬼的吗？那个姓孙的那个老东西，鬼是他招来的，你去弄死他，快快，就是他！